别走，留下命来。邪魔，大胆，竟敢在青津城下公然行凶！谁让你们正道弟子的精元是我们魔族的大补之物？快快受死吧！小心背后！多谢相救，快走，这里魔物聚集，不宜久留。怎么，还以为得救了是吗？亲王殿下，您每次都来这么一出，有意思吗？有意思，我就喜欢看他们那种遭到背叛的表情。别玩了，好吧。不好，是青仙子。少主，前方不远就是狼仙阵了。王可，这次必定要让你尝尝百倍的羞辱滋味。欢迎到场的诸位，感谢大家这段时间为建设狼仙阵做出的努力。现在有请我们家主上台致辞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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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家主，家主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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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同时也是即将兴建的神王公司总部神王大厦的奠基典礼。另外还有一件重要的事要宣布，优越作为我们王家的技术总监 CTO 已经是我们王家不能缺少的核心成员。所以我想说的是，接下来的神王大厦也请你来负责设计。好，我还以为王可要求婚呢。什么味道？慕容绿光，你这也太过分了吧。是幽远公主哪里让你不满意了吗？你竟然直接吐了。太丑。慕容绿光，你竟然说我丑，太气人了。臭，不是丑，我幽月，你不要难过，慕容绿光这种低俗的人完全不懂欣赏，你很漂亮的。我可，你给我等着。我观察下来，刚才好像是他表白时，他该不会是被自己恶心到了吧。小八，这是怎么一回事？你修炼的真气乃是天地至浊之气，名为浊真气，就算熏翻金丹境大都是小儿科。那不就成了生化武器？可我怎么什么都没闻到？你现在全身都是和他同源的浊真气，你当然闻不到臭了。没什么味道啊。张正道，帮我干嘛？什么忙？哇，有毒。哇，有那么臭吗？什么味道？这个很臭吗？让我也闻闻。公主，这不行，这个杀伤力很大的。让我闻一下。真的不能闻。王可，这个真不行啊，公主。让我闻一下。让我闻一下。看起来很难的样子。只要有了功德，修炼轻而易举。轻而易举？万一选错了功法，就要废掉重来，又费时又费钱的。这神功唯一的好处就是呢，升级快点，而且不需要怎么修炼。有这种好事？它可以吸收伤害，把伤害的力量转换成你的真元，帮你提升境界。那不是挺好的吗？别人随便打，自己都不会受伤，还能升级。但是这么做，功德的消耗就会非常大，
一旦功德消耗完毕，真气的颜色变成漆黑一片的时候，你就会有自爆的风险。你的意思是，我要是没功德了，直接原地火化？哎，理论上是这样的。我的根气是九品，能吸收大量功德，这神功挺适合我呀。我决定了，我要学那个烈阳不灭神功。不会吧，不怕自爆了你啊？父王可岂是害怕风险之人。听你的意思，这功法好像保命特别厉害，而且还不需要花太多力气修炼。哼，靠，满脑子生意经。你想偷懒，不打算教我，故意拿自爆来吓我的吧？嘿，而且凭我的脑子赚取功德也不见得是件多难的事。那就少说废话，开始练功吧。别跑啊！别让我，我的！这小子像泥鳅一样，一不小心差点又让他给跑了。禀宗主，此人莫名从地底钻出，不但擅自敲响灭宗警钟，还侮辱了英烈谷的先辈遗退，我等特地将他擒住，还请宗主发落。完了完了，连王可这小子也被抓了，这次买卖真亏大了呀！哎呀，陈宗主饶命啊！这些都不管我的事啊，我是被逼的。是王可，是这臭小子硬逼着我去的。原来连灭宗警钟也是王可谋划去敲的，我真是有勇有谋。王可，你护送幽月公主有功，又解了天狼宗一时之危，能有你这样的弟子也是为师之幸。师尊在上，请受弟子一拜。怎么回事？这小子这么快就拜师了，不是要受罚吗？亲传弟子，这怎么可能，连慕容绿光都不是。这小子什么来着？王可，你的愿望实现了。慕容绿光，你究竟在搞什么？不是要引雷劈杀邪魔的吗？怎么劈起自己人来了？怎么回事？这不可能，难道是天雷诛魔阵的令符有问题？现在才明白，太迟了，令符早就被我调包了，你那个只是个玩具。你不是孙嫂，你是邪魔。啊，孙嫂怎么会是邪魔？他是邪魔，这怎么可能？没想到吧，你一心想诛邪魔收功德，却没料到你身边的心腹就是我魔教中人。你想做什么？今日我就要用你们引以为傲的守山大阵灭了天狼宗。哼。